也许坚持很疲惫，也许希望很难归，也许不放弃才是骄傲的机会。好，下面 abuse use 是用 ab 讲过 ab 它是等于 of 等于 not 是不好的意思，比如说伟哥举过的变态叫 abnormal， 叫正常已经离我远去了，已经 off 了，离开了，对不对？讲过 off 是远离的意思嘛， abnormal 就叫做不正常，所以用的不好，所以它叫虐待，叫滥用，主要考察的是滥用，虐待是它另外一个意思，它主要指的是滥用，用的不好叫 abuse 啊，比如说 substance abuse 当名词用了，叫物质滥用，也就是我讲过的药物滥用啊，任何东西吃多了都会出问题，我讲过的，所以 substance abuse 也就是 drug abuse， 对不对？ drug abuse 药物滥用都是可以用的啊。你看 abuse one's authority 就是滥用职权，权力叫 authority， 权力叫 authority 啊，大家注意说 abuse one's authority 叫滥用某人的职权。所以我一直在说标准的虐待啊，它要么你就用 maltreat 叫虐待，你看对待 mal 叫不好的对待，这叫虐待，可能是对你的精神肉体造成摧残。那么除此之外还可以用比如说肉体上的折磨叫 torture， 我讲过的 torture 叫酷刑，刑讯逼供，折磨，对不对？叫 torture， 因为词根 tort， tort 叫侵权，还记得吧？ tort， 所以这些东西都要会啊。 abuse acquaint 大家一眼看到首先想到的是哪个动词？ acquire 获得，获得，得到，对不对？当然还有一个意思叫兼并， acquire 叫兼并的意思，可不要忘记，考试经常出现一个叫 merger and acquisition， 叫合并与兼并， merger 叫合并，兼并叫 acquisition， 就是因为 acquire 叫得到，得到别人就兼并别人，这是经济场合专用的啊。所以你一直在兼并，一直在兼并，别人就会说这个企业好贪心哦，然后就出现一个形容词叫 acquisitive， 叫 acquisitive 叫贪婪的，叫贪婪的 acquisitive。 所以 merger and acquisition 请你们背下来，特别是在经济场合经常出现这样一个标记叫 M&A， M&A 就是 merger and acquisition， 叫合并与兼并，叫 merger and acquisition，听懂了吗？于是我们再来看 acquire 叫得到，我已经得到了你的信任，我们已经熟悉了，了解了，就产生了这样一个动词叫 acquaint， acquaint 叫熟悉，认识，熟人就叫做 acquaintance， 不要光知道陌生人叫 stranger， 熟人叫 acquaintance， acquaintance 叫熟人，听懂了啊。那么考试当中关于这个 acquaint，我们先看 acquaintance 作为句子当中出现的场景叫 for a social epidemic to occur， 对于一种社会流行，你看这里的 epidemic 居然当名词用了，不要紧张，我说了多少遍英语就是这么随便啊，叫对于社会流行想要发生啊，对于一种社会流行的发生， however 然而 each person so affected 每一个被影响的人 must then influence his or her own acquaintances， 必须要去影响他们自己的身边人，熟悉的人。好，这些人怎么了？又加个 who must in turn， 讲了多少遍 in turn， 做笔记， in turn 叫相应的，叫相对应的，记下来啊，叫相应的，相对应的，所以叫 who must in turn， 他们也会相应的 influence theirs， 影响他们的，也就是 influence their acquaintances， 影响他们身边的熟人， and so on， 如此以往啊，以此类推，叫 and so on。所以大家看整个句子不难，我们读一遍 For a social epidemic to occur, however, each person so affected must then influence his or her own acquaintances, who must in turn influence theirs, and so on. 好，这就是关于 acquaint 它的用法。那么它的子组叫 be acquainted with， 叫熟悉了解，记下来 be acquainted with 叫对什么什么很熟悉，对什么什么很了解。我们至少还有以下几个要学会的，第一个叫 be good at， 讲过叫擅长什么什么，了解什么什么，对不对？紧接着 be familiar with， 对不对？像家一样熟悉， family， 所以 familiar 叫熟悉的， be familiar with 叫对什么什么很熟悉的啊，叫 be familiar with， 这是另外一个。好，紧随其后我们再看熟悉了解还有什么，叫 be proficient in，
叫在某方面很擅长很了解，为什么？因为 efficient 又出现了。我们讲过 efficient 本来就指事情做，做事的意思，高效，事情做得很好叫 efficient， 还记得吧？所以 proficient 就指在这个事情上早就提前做得很好了，所以叫擅长熟悉，叫 be proficient in， 叫在某方面很擅长很熟悉，记下来啊，都叫做熟知了解熟悉这样的意思。最后讲过一个名词对吧，叫做 have great mastery of something， 讲过用好名词是一个人作为高手的终极标志，叫 have great mastery of something， 叫在某方面很擅长很熟悉。因为我们学过大师叫 master， 美国人英国人 master， 美国人 master， 那么 mastery 就叫做技巧技艺，大师技术，娴熟技术，所以 have great mastery of 也就是在某方面技术娴熟，也就是擅长熟悉，这个短语不得了啊！ have great mastery of doing something or something 都是可以的，所以大家只要把伟哥黑板上这一串背了，熟悉了解也就基本上考点完整了啊！把它记下来。好，再往下 agent 我们都学过社对吧，比如说旅行社叫 travel agency啊，美国的中央情报局 CIA 叫 Central Intelligence Agency， Agency 叫衙门部门局社，那么 Agent 就是它的名词，叫代理人经纪人代理商媒介等等都可以啊，叫做代理人经纪人媒介 Agent。 那么最要命的是这个词居然有个意思叫因素，相当于 cause， 相当于 factor， 什么事情发生的因素原因，这个还真考过，所以大家特别小心，这个就 OK 了啊。Agent 主要考代理人、代理商，对吧？那么居然还有一个意思叫因素啊。Agency 就是我刚刚讲的社、局、店啊等等。Travel agency 叫旅行社啊，大家注意这一点就 OK 了啊，不难。好，我们看下面一个词叫 burst 叫爆炸，听发音 burst， broke 打破，所以它叫爆裂、爆炸。那么呢，也可以叫突然闯进考试，比如说。Burst into 就让我们想起了闯进，叫 break into， You break into my life， 你闯进了我的生活， You burst into my life， 你炸进了我的生活，一样。实在要问区别， burst 情感更浓郁一些，更剧烈一点啊，所以大家注意一下， burst into 叫突然闯进，突然爆发都可以叫 burst 啊，那么它叫突然爆的意思， break into 相当于，那么区别来了， break into 有一种非法的感觉，也就是 burst into 强调的是突然爆了，我感觉我要爆了 at 那个 moment， 这是电影叫什么少林足球，周星驰电影少林足球里面有一个傻子一样的人，他说在那一刻，周星驰不是唱歌吗，他说我在那一刻感觉我要爆了，我被你的歌声点燃，他突然用中文夹杂英文好恐怖， at that moment 在那个时刻他突然 at that moment 我感觉我要爆了，我会感觉我要爆了，我要爆了，爆炸！我的名字叫做真爆，我的名字叫酱爆，去看一看粤语版，其实很好看。我不同意呢位小姐的讲法，在呢度唱歌唔一定都是神经病的，我叫做酱爆，我从来没有放弃成为一个伟大的作曲家的理想。刚才听到呢位阿生唱的歌，热情奔放，创意无限，多谢。不要客气，燃点起我酱爆心中的一团火，我酱爆感觉到在这个 moment 要爆了，哆哆西哆西嗦啦咪咪嗦啦瑞西哆哆西哆瑞西。很多人以为星爷的电影就只有中文好看，这粤语特别逗啊。Break into 叫非法闯入，下次你也跟同学们这么聊天，突然插进去跟他们聊天，他们聊得最嗨的是突然进去 at that moment 我感觉我要爆了 at that moment 好贱啊。 Break into 叫非法闯入，那 burst into 叫突然爆发，记住啊。那么再来你的这个意思 outbreak 就叫突然爆发啊，只不过这个词更多爆发都是坏事，所以大家会发现无论 break into 还是 outbreak 好像都不是什么好事啊。那么用 out 引出的词已经有很多了，我们讲过的有 out 做前缀代表更长，比如说 outlive 讲过这个动词吧，叫活得更久对不对，超过叫 outweigh 叫超重超过它对不对， out 也有提过一个名词叫做
愤怒由内而外爆发出来 outrage， rage 叫愤怒， outrage 叫由内往外爆发愤怒，这个词叫名词叫义愤，对吧？就这种愤怒是由内而外爆发出来的，是义愤，是我心里面的一口气啊，是好事，不是说好事，是正义的愤怒啊，叫 outrage。大家注意这个词啊。好，所有的这些包括今天的 outbreak 都不难，因为 outbreak 拆开就是 break out， 也是由 out 来主宰这个词的意思，叫爆发出来啊，不难。好，我们看下面一个词 compensation 来了，词根词缀的基本功 pence 是什么？做笔记 ，pence 等于 money， 是钱的意思。需要我举例子吗？昂贵的怎么说 ？expensive， 对不对？所以才有一个名词叫成本、开支、花销，叫 expense。那么它可以等同于 expenditure， 可以等同 expenditure， 叫开支、开销，叫 expenditure， expense 叫开支，然后 come 前面加 co 叫一起，叫做把钱一起拿出来来补偿你，叫 compensation， 名词啊。那么它的动词叫做 compensate， 考试主要短语 compensate for， 叫赔偿什么什么，比如说 compensate for your loss， 我们要补偿你的损失，叫 compensate for your loss， compensate for your loss， 背下这个短语就可以了，补偿赔偿某人的损失啊，都很简单，不难啊。好，再看下面 coordinate， 仔细看 ordering 不就是前面讲过的秩序叫 order 吗？所以错乱叫 disorder， 对不对？那 co 一起叫以共同的秩序一起来运作，就是两个人在一个频率上一个规矩上运作，所以一起按这个为规矩来做事，所以叫协调 coordinate， 听懂了吧？ coordinate 叫协调的意思，下面什么配套服饰就不多了，主要的意思也是协调，也是协调，做形容词叫同等的、并列的，会让我想起刚刚讲的平行线叫 parallel， 它做名词叫平行线，做形容词叫平行的、相等的、对等的啊，有这种感觉 coordinateParallel， 把它记下来啊。那么大家看，根据这样的情况，我来测一测各位的基本功。比如说，你说这是什么？你说这个词什么意思 ？Subordinate，subordinate， 你觉得是什么意思 ？Sub 叫下面 ，ordering 叫 order 命令，下面听命令的。所以这个词猜猜看，做名词什么意思？下属，叫做下属，等同于 inferior， 只不过 inferior 做形容词叫劣等的。下等的做名词叫下属，下等人，对不对？ subordinate 也有这样的意思，叫下属，听你的。所以他如果做动词的话， subordinate 无非是什么？听从、服从，就这个意思啊。听下面听命令的人。所以大家这下就要把词根词缀贯通了，一眼就看出来啊。subordinate 不说了。好，我们来看形容词 coordinated 协调的啊，不多说了，这个简单。cooperate 也是合作，都学过啊 ，cooperate 对不对？那么我们还学过什么合作？叫 collaborate。区别在于 cooperate 更多是管理岗位的合作，因为 operate 叫运营管理，对不对？而 collaborate labor 是劳动力，所以这个词感谢中文的博大精深，它可以翻译成协作，这个作就告诉你是劳动，是付出劳动力。collaborate 叫协作合作，了解一下就可以了啊，不多说。那么讲到这个 cooperate， 马上想到一个人叫 John Forbes Nash， John Forbes Nash， 啊，也就是我们伟大的这个纳什 ，Nash， 啊 ，Nash 有一个非常经典的叫纳什定律，没错吧？其中有一个经典的理论叫 non-cooperative game theory， 它的 game theory 就叫做合作论、博弈论 ，sorry 啊，叫博弈论，博弈嘛就是做游戏了。我们经常说制定游戏规则，游戏规则就是在博弈。对不对？平衡，所以 game theory 就叫博弈论。那博弈论当中，它分一个叫非合作博弈论，叫 non-cooperative game theory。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两个人不合作，但是我们两个人可以制衡。就由于我们俩有竞争，我们不合作，反而在对抗中也能形成一种平衡，让这个事情得到妥善的处理，让整个能量守恒。这叫非合作博弈论。啊，两个人有一种这种互相牵制，所以。拍电视剧都会这么拍，对吧？这个皇帝身边既要有纪晓岚，也要有和珅，把和珅干掉了，文人彻底爆发也不好，他骑到你皇帝头上，天天骂你。你让纪晓岚没了，和珅这个大贪官得更贪了，对吧？所以这就是一种非合作博弈论，它会保持一种平衡，大家各自
就会讲规矩，叫 non-cooperative game theory， 了解一下啊，它的纳什理论。那么当然了，其中有一个关键的词条 terms， 叫词条，这里的词条叫什么？叫 Nash equilibrium， 啊，英式读音叫 equilibrium， 英式读音的重音在这儿，一句发 a， 叫 equilibrium， 啊，那么美式读音叫 equilibrium， 叫 equilibrium。啊，叫 equilibrium， 听起来好像重音在这儿。equilibrium， 你不要去看那个字典上的音标，你要点发音听一听，点美式跟英式分别听，你才能听出来。equilibrium， 美国人喜欢这么读，英国人 equilibrium， 叫 equilibrium。不管怎么读，我对我的学生，对你们有信心。equal， 平等，所以 equilibrium 它就是平衡的意思，所以纳什均衡叫 Nash equilibrium， 啊，它就有一种这种所谓的。合作博弈论加非合作博弈论啊，一种是合作之下的平衡，一种是对抗之下非合作的平衡，都有。它里面在有一个经典的理论，在一部非常经典的电影里拍摄有出现过啊。电影的名字叫做《A Beautiful Mind》，美丽心灵，推荐给大家，拍得非常好看，讲的就是纳什这个天才的故事啊。大家去看一看，里面它有一个理论讲得很生动，就是有两个女人或者一堆女人走过来，里面最美的那一个和相对不太美的第二个。那为什么保持这些人都能找到自己的对象呢？啊，原因就在于很多人看到这个最美的，他反而不敢追。那这个地方就体现出一种纳什均衡。那自然有些人会为了避免失败，哦，去追相对排第二的那个女性。甚至我们生活中会出现，你有时候为了跟一号女一号搭讪，你不好意思直接搭，你故意跟她身边一起来的那个女伴疯狂的聊，造成一种你们俩打得火热的状态。其实你心在那儿。但由于你们俩打得火热，最后说不定你们俩成了，人就会这么想，哎，算了，还是保险一点。所以它里面说的非常的生动，后来仔细一想，生活当中还真是这样，还真是这样啊。所以我们可以去了解一下，叫 Nash equilibrium， 也可以读美式英语叫 Nash equilibrium， 啊 ，equilibrium 都是可以的啊。推荐这部电影《A Beautiful Mind》，这就是电影上最成功的一部拍纳什理论的这个叫 movie version 啊 ，version 叫版本。这是电影版的，叫《美丽心灵》（A Beautiful Mind）， 大家可以去看一看啊，推荐给大家。好，那么最后我们看看合作 （cooperate）， 看一个句子吧。That's because 因为 Congress has always envisioned 叫国会总是会 envision joint federal state immigration in force 啊，国会总是会去想象 envision 叫想象，对吧 ？Joint federal state immigration enforcement。Joint 叫联合的，我们讲过一起来冒险，叫做合资企业、合伙企业，还记得吧？叫 joint venture， venture 叫冒险、风险，讲过的啊，风险 joint venture， 所以 joint 叫一起的 ，federal state 联邦和各州的 ，federal 是联邦 ，state 是州，联邦政府和州政府的 immigration 移民 enforcement 叫强制执行，啊，也就是因为。那是因为国会总是在想象一种联邦政府和地方各州联合行动的，你看，联合行动的移民法案 ，and explicitly， 词根看到了吗？解释叫 explain， 所以 explicitly 啊，叫 explicitly 叫清晰的，并且会显而易见的、清晰的解释清楚的 ，encourages 会显然的去鼓励 state officials。叫鼓励这些各州的官员们 officers to share information 来分享信息 and cooperate with federal colleagues 并且和联邦的同事也就是和联邦政府的同事进行合作我讲过美国的三权分立美国的中央和地方各自为政联邦政府就是管联邦的你管不到地方、啊、我们这儿不是这样的、啊、下面人要拍领导马屁美国是各州不对美国如果加州的州长比如说美国总统到加州去如果加州州长跑去赢他很多人会反对的真是这样就很多选民会骂的他真的会骂而且会把选票不投给你啊，所以他的理念就是你加州州长就是为加州人民服务的啊，所以大家看这句话就叫做有点有光这个词就有点味道 envision 叫想象所以你可以想象成叫那是因为国会想当然的认为 has always envisioned、啊、因为我讲过 envision 叫想象相当于 imagine也就是国会会总是想当然的想象认为联邦政府和国会在移民法案方面会采取联合行动叫 Joint Federal State Immigration Enforcement Enforcement 就是强制行动强制执行
啊，并且会显然的去鼓励各州的政府官员来分享信息，并且和联邦政府的同事们通力合作。啊，这个地方和中央永远都有矛盾，中国也一样啊。好，那么 coordinated 叫协调的，不再赘述了啊。这个句子也不难，我们来读一遍，句子结束。That's because Congress has always envisioned joint federal-state immigration enforcement and explicitly encourages state officers to share information and cooperate with federal colleagues. 好 ，discern， 我们看下面一个词 ，discern 这个 dis， 我认为比后面的 cern 更重要，因为 dis 叫做 away， 叫 away 的意思，看到没有？所以。Discern 这个 cern 本来的意思就是观察的意思，它相当于 look。cern 本来就是观察的意思啊，就比如说我们学过一起去观察，叫担心、忧虑、相关，还记得吧 ？Discern cern 就是观察、分辨、辨别的意思 ，concern 叫大家一起来看这件事，叫担忧、关注，所以这个词叫关注 ，concern， 并且我讲过这个关注是带有一丝忧虑的，记得吧？于是再看 discern 这个词，叫做把它看开 discern， 所以它叫辨明、辨别的意思，它是分辨的意思，把它给 away， 把这件事给看开来、看明白、拆开看明白，叫 discern， 就这么来的啊，把它记下来。那么讲到这个区别、区分，马上想到前面提过的词 distinguish， 这个词前面有提过，我就不再赘述了啊。distinguish 叫区分、区别，它跟人搭配 ，somebody is distinguished， 叫这个人很杰出、很与众不同。还记得吧 ？Distinguish 啊，怎么来的？好看 ，dull，dull 叫沉闷的啊。dull 为什么这个词一出现，我马上就想到一个词叫 dumb， 哑巴的，对吧？然后麻木的 numb， 都是我在前面推荐过的玛丽莲曼森那首歌 ，dumb numb 啊 ，dumb 叫哑的、麻、哑巴的啊，不说话的，也可以叫笨的，一哑巴不说话、不沟通，人就会变笨。numb 叫麻木的。对不对？所以 dull 是以此引出的意思，这个人哑巴一样 ，dull 叫沉闷的、无聊的。那么也可以说，这个人这个东西一点都不锋利，这把刀很沉闷，就是刀不锋利。所以它做动词可以叫变迟钝、减轻的意思。那这个会让我想起一个形容词叫迟钝的、钝的，叫 blunt。blunt 做形容词就是迟钝的意思，迟钝的意思啊。只不过 blunt 可以在西方做一个著名的人的姓。比如说有一个非常棒的歌手叫 James Blunt， 你就不能把它翻译成 James 迟钝啊，叫 James 布朗特，叫 James 布朗特 ，James Blunt， 有个歌手，他的歌手外号叫海军上将，有一首著名的歌叫 You Are Beautiful， My Life Is Brilliant， My Life Is Pure， 啊，有首歌叫他唱的叫 James Blunt， 声音很骚气，扁扁的那种啊，当然他有很多好听的歌曲，大家可以去听，啊，有很多很多，你就从那种。叫 You're Beautiful 开始听起吧，啊，你听听看他们的歌曲。那么我个人最喜欢的 James Blunt 的一首歌呢，叫 So Long Jimmy， 啊，这个名字就很值得讲。So Long 很多人就不认识 ，So Long 相当于 Goodbye，So Long Jimmy， 啊，严格来讲这歌名中间要打个逗号，但一般都没有逗号啊。So Long 叫 Goodbye Jimmy， 叫 Jimmy 再见，懂了吗 ？So Long Jimmy 叫 Jimmy 再见。这首歌非常好听啊，是一个编曲非常朋克的，很好听，当然本质上属于流行摇滚了啊，大家可以去听一听。好 ，dullness 迟钝的、沉闷的、无聊的出现了啊 ，dullness。那么做同义词而言，单调 ，boring 我一点都不担心，大家叫无聊的、单调的。那么 tedious 很多人却不知道，记一下啊 ，tedious 这个词根 ，tedious 叫沉闷的、无聊的。比如说，我们都知道美国有一个著名的在加州这个论坛平台每年有 TED 大会，伟哥不是去参加过 TEDx 吗？这个 X 的意思就是各地分会啊 ，TEDx 的上海啊 ，TEDx 的江西南昌我都参加过 TEDx， 对吧？那么 TED 这种大型的演讲在台上，你不说演讲技巧，首先最害怕的就是什么？讲的这个人抓不住听众的心，怕你讲的沉闷单调，所以 TED 这种状态，演讲者最忌讳的状态就是用这个词表达出来的，叫 tedious。注意发音，这个发 e 叫 tedious， 读一下，单调的、沉闷的 tedious， 你就想到 TED 做演讲，哎呦，最怕单调、沉闷 tedious， 再读一遍 tedious， 啊，单调的、沉闷的，再来 blunt， 刚刚讲过，钝的、不锋利的啊，不说了。好，这就是这个单元的内容，
请大家积极晒笔记 at 我们，我看到越来越多的同学 at 我们了，非常好啊，主动 at 我或者杨子老师。那么最后还是给大家再次强烈推荐这两位我一直非常推崇的老师，杨凡达和小林子老师，阅读高人，写作高人，真的是我服的不多，他们俩算。如果你觉得他们俩教的不好，可以来骂我，但是我展示的绝大多数的留言都是这两位老师教的真的太好了，而且极其的仔细，细到你甚至会觉得有些话没必要讲，但他讲的真的很细。请大家去听阅读写作单项的核心强化课程，尤其是这两块不行的人，因为这两块加在一起也就占到了试卷分数的70%甚至以上。好，好好加油，我们还剩两个单元，29